包菜圆了呢？成天吃肉吃腻了，我给弄点素。那个鸡蛋豆腐，你也不好吃肉，我就弄点，刚叫他吃肉了，你没吃上我，你会吃。鸡蛋豆腐粉条，韭菜都是盐，盐水泡。这光说一包一炸脱了呢。啊。上你洗洗手，快点儿。早了我都不使你，晚了我得使你。薄一点，不要那厚。哎呀，咱炸一点薄一点，好吃。弄的大一点，你就感觉薄一点就大。这一点，这那一点，这谁弄的？一会儿还没面勺那玩意儿。萝卜片。萝卜片炸的萝卜片。来，今天我和你共进午餐啊。好，吃头的喝下水。今儿咱俩是不是没有同框吃过饭呀？没有。你这妈的，今天你俩吃我菜吧？不中啊，俺俩标调老大。来摸，尝尝。你尝尝我的吧。好，叫我尝吧。哟，啥馅儿的？馅儿。这叫韭菜豆腐。粉条，还得大点儿，包我试我，吃我试我。你不知道俺这弄啥都好小巧弄弄。就是我要炸，我都要炸可大，包的。好吧。不得不说，俺的这个面食啊，做是非常好的。味你看人家非常拿的可准是吧？大饺这碗吃完啊。我不吃了呀，我吃的药都脱了。好吧。这块肉啊，这肉。我吃块肉吧。该肉。哎，这肘子我我这，那还必须的。不人还出汗呢。那你就着吃吧。你吃。你吃。我这都吃饱了。看。你整天不吃这不吃那，你这不瘦啊？听见人说喝口凉水也上膘。你130斤，俺叔母140斤。你看没有他胖，看着。我肯定没他胖，我的脸大。你不知道你没是装光脸？我不看，我不看。你还说的？你看他那肚子，鸡腿比方贼窄吧？搁家养闺女些都脸吃的胖大。年轻时候的照片呀。你没见过我年轻时候照片啊？我年轻时候照片。你没见你叔没见过吧？你没见过我年轻时候你用相片你没见过吧？我20多你年轻那时候，你20多那时候我生出来了。咋没啊？55了。小俺没32了。属猴的。俺俩一般点。俺今年整35了。俺原来比你小。他54了今年。你觉得在这个婚姻中是男的大一点比较好啊，还是女的大一点比较好？陈燕怎讲？有那男的大了，他不心疼女的也不中；有那女的大了，他男的不心疼他也不中。反正总而言之，俩人两好各一好。
所以过去还是做人站着对女的好是吧？比如他成天出去干活的，真不是跟郑导恁都干活了呀，都不说了。跟俺郑导样，成天做牙羊肉里头，他出去干活了，你回来了，你不给他煮吃煮喝了是吧？你不是也是三下江南？哎，就一下东南。你欢要不干这迎来到相声说事儿。咱们你觉得现在就是令你最幸福的是啥？令我最幸福的，令我最幸福的都是，恁别出去干活，我搁家看着张满满，再有恁俩搁那陪着说话，这都是很幸福的事儿，你说是不是？